那个一边呢，我们要知道那一个 area under the graph for speed time graph 和它 distance travel 之间的关系是什么？我们知道呢，在这一课里面，我的 speed time graph 呢，我直接看的是它的 speed，它平线的话是 uniform speed，它的斜度是它的 acceleration 和它的 rate of change of speed，它的 area under the graph 就是它的 distance。所以我们这一边很简单，它的 area under the graph 就是它的 distance，就是这么简单而已。OK。所以在这一边，我们就知道它的 area under the graph 等于它的 distance travel，就是这么简单。OK，好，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叫你找它的 distance travel，这一个东西。好，在这一边的时候呢，它的这一种呢，它其实时常会遇见的就是什么？它是一个梯形，它是一个 trapezium，OK，梯形 trapezium。梯形 trapezium 这一种东西呢，我们之前在那个 form one 的时候我们就有学过了，OK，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啊，但是理论上来讲你要记得的，就是说我有梯形的话呢，它是这样，类似这样的，然后这边我有上，这边是下，然后它之间是高，OK，这个是 height，所以我的 area 呢是二分之一上加下再乘以它的高。OK，然后如果它的那一个是这样的话呢，它这一边是我的上，这边下，然后这边是我的高，也是一样，二分之一上加下乘高，所以在这一边这个是五，这个是十，然后这一边是450，所以它的那个distance 呢，也就是它的 area，然后就二分之一五加十乘以450，然后二，然后三六，所以它这一个是六。km，OK，所以它答案是 6 km，对了。然后这一个呢，它也是拿它的 area under the graph，这样，OK。所以这一边是40，然后这一边是80，这一边是660，OK。我要把它换成 hour，因为 km per hour，所以你要把它换成 hour，660。所以我的 area 是二分之一，然后40加80。乘以660，所以这边120，然后除二就60，然后所以它是 6 km，所以它答案也是 6 km 啊。OK，所以你不会的话呢，像我刚刚都是用心算嘛，你不会的话，你就这边将120，然后再乘以括弧40加80，然后再乘以这一个660。直接按在计算机里面，然后计算机就会直接给你答案，也可以这样做啦。OK，好，然后我事实上我是在做这什么事情？我事实上我是在做这心算，这一边我这两个合起来的时候，它这个是120，然后这边是60，60，60又在越，剩下6，OK，所以我能够不用用计算机直接拿到答案，就是这样。